天天，你那两个葫芦准备咋吃啊？俺娘，这天热，我削两个葫芦，咱煎葫芦托吃。那有啥吃的啊？我瞧了我都不想吃。刚才我问你咱晚上咋吃，你说咋吃都中。你还没忘了我削葫芦哩？你这瞧都不好吃，那你想咋吃的？你做啥都不比那葫芦香啊！可是我不吃，你我把孙子媳妇她吃吧。那我吃呀，俺妈说看这葫芦头可好吃了，我还没吃过嘞。你瞧我孙子媳妇疼的，老鸡肉比那葫芦强吗？不中俺呢，我不想吃那鸡肉，那天天吃肉吃腻了哇，我就想吃俺妈的炕的葫芦头。咋了娘？你想吃鸡肉了是吧？你说我都给你走。俺不说，你想咋走咋走。俺说你该说俺好吃了。俺娘，你不说你可吃不嘴的哈，到时候你可别说我不给你走吃哈。往哪走？咱给这葱葫芦洗洗，咱好走。好。孙子媳妇，你真不想吃鸡肉吗？你要真不想吃，那都算了，俺也不啃了。那我还能说瞎话吗？我是真不想吃。你说说那鸡肉啥吃头？好，俺不啃了。你想吃啥吃啥吧。妈，我瞧俺奶有点生气了。我都得奶，你也都得奶。好嘞，你去给俺找一点鸡肉拿来，我给你奶做个鸡汤面叶。那时候别叫你奶瞧着了哈。好妈，给这胡子切，马上切成条啊。给这切好的葫芦里边啊，放点葱、蒜、辣椒哈，放点盐、十来香、味精啊。咱给粉面到里头搁一坨拌啊。妈，鸡肉给你洗好了。你奶瞧着呢？没有，他气的去那屋睡觉去了。咱赶忙走说好喊吧。好，咱再拌点面啊。这葫芦拌成这样都中了哈。葫芦咱拌好了，给鸡肉腌腌，给这盐、十来香、鸡精、味精倒里头啊，给这葱姜倒里头，再倒点生抽给它腌腌啊。孟丹，你先烧锅吧，咱先给葫芦托炕炕，马上这鸡肉搁这腌一会儿。油烧热了，咱开始炕葫芦托啊，给它翻过来慢火啊。妈，你看这葫芦头闻着都香，一会儿炕好了我就多吃俩。要不咋说你没有你奶会吃的，一会儿我给鸡汤面一点做好，配个这个葫芦托稀才好吃的。这两面炕成这样都快出锅了哈，都炕完了啊。咱葫芦托炕好了，咱给鸡肉拌点粉都开始炒啊。妈，咱俩那多俺奶会不会气的不吃了？这鸡肉只要做好，你奶才不会不吃的嘞。这天黑了，马上你奶该出来，瞧咱走鸡肉没走了。这鸡肉拌成这样，都关搁锅里炒了哈。油烧热了，开始炒鸡肉啊。妈，你天天是真不容易，媳妇想是啥你给媳妇做，婆婆想是啥你还得专门给你婆婆再做一份。我的天，咱能为贪了俩啃亲人。你瞧这孩子说的啥容易不容易？到时候咱不都吃了吗？爱莲，今天要吃鸡肉，你咋不给他走？咋了？我都不给他走，我都给他炕葫芦托。想吃你咋不给他走啊？你要招呼，你都好好给他招呼，别吃啥你都不给他走。啊，你看你说的，你看看这锅里是啥？俺妈还和的面，一会儿给他做面样嘞。走了你不说一声，我以为你妈真不给他走了的。爸，你还不知道俺妈忙，刀子嘴豆腐心，只要俺奶说了，俺妈肯定给他走。我不知道不是吗？你和面在哪了？我得擀面叶子。不用你擀，你擀的咱娘吃不吃你都不知道吗？爸，你哄俺奶去吧，一会儿都该吃了。炒成这样焦黄的，咱对谁开始炖马下面片啊？咱开始擀面叶子啊！妈，这鸡肉搁锅里边炖那么长时间中呗，这面也还没擀好嘞。孟丹，这鸡肉啊，多炖一会儿啊，下了面片好喝。鸡肉炖烂了，你奶还好咬些。这面叶子擀好了哈，咱粒都管下了啊。咱这汤炖好了哈，放点鸡精、味精、盐调味儿。咱开始下面叶了啊。咱再放点精，也都快出锅了啊！来，俺娘，鸡汤面已经给你做好嘞。加红。哎娘，这不说俺俩不给你走了吧？这最好吃，还赶快吃。谁个说俺媳妇不觉都吃？你不净瞎胡练吗？俺娘，谁都没有说，赶忙吃吧。奶，你这大碗都吃完哈。哦。都是你的肉最多。